即时新闻综合报道，年底县市长选战在即，原本外界看好国民党在吴敦义上任党主席后有机会反弹再起，没想到最近接连传出基隆市长初选民调搞乌龙，嘉义市议长萧淑丽退党等风波，甚至党内有人私下称吴敦义为蛋黄哥。对此，前国民党立委孙大千在脸书提七点建议，如果我是国民党主席，我会打掉重练，从零开始。孙大千表示，国民党今日外有强敌压境，内有乱起萧墙，突围之道绝对不能再靠旧方法老法系，头痛一头，脚痛一脚，唯有痛下决心变革转型，才有可能浴火重生，重返荣耀。孙大千说，如果他是国民党主席，他会打掉重练，从零开始。他并提出七点建议，将国民党全面升级成为数位政党，全面教育党内干部及党员善用行动装置，实施葬利于民的策略，安排多余的党工人力优退，并且辅导再就业，展现令人民信任和感动的态度，摆脱国民党是由权贵和派系结合的刻板印象，提出影子内阁的阵容，坚定不移地与劳工及弱势站在一起。